是谁躲在城堡里呀？哎，琳琳，琳琳，别跑啊！放开我，你要干嘛？我们是你妈妈的朋友。谁知道你们是不是坏人？你们放开我，放开我！我们不是坏人，你妈妈叫万春梅，你奶奶是你奶奶，然后呢，你的老师是朱老师，我们刚刚从学校里出来，还有你最好的朋友叫徐子轩，我们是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呢是过来带你回家的。哼，就不回家。 死也不回家。我奶奶说，我妈妈会再结婚，给我找个后爸，我会被欺负。我妈妈说，不带我走，以后再也不见我奶奶。我实在不知道该跟着谁，我受不了了。所以你就策划了这次自己绑架自己。 我想要离家出走，可是我没钱，我的朋友们就帮我想了这个主意。玲玲，你现在才9岁呀，你知道离家出走有多危险吗？我妈妈和我奶奶已经经常为了我爸爸吵架，我爸跑了，死了。我要是再跟他们待下去，我也会死的。 玲玲，其实大人的世界里有很多事情是他们自己也掌握不了的，但有一点可以肯定，他们都很爱你。你是不是也很爱着他们呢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今天如果真的没有人来找你，你就一个人晚上睡在这个小城堡里啊？天这么冷，这么黑，你会不会想妈妈？ 会不会想奶奶？我想他们，我现在还没走就想他们了。可是我又不想回家去，我太难了。这样，你可不可以相信叔叔？如果你相信我。 我一会儿把你送回家，并且我向你保证，我会有办法，让你妈妈和你奶奶以后都不再吵架。好。